欢迎收看《云端密档》，我是叶云炫。印度一名男童从小有一双巨手，他的手虽大，却几乎没有功能。印度笃信多神教，当地人盛传这是巨灵之子，把他当神一样膜拜。节目首先一起来看印度多神信仰下的神秘怪胎。一双浓眉大眼，印度八岁男童卡林，长相身躯跟一般小孩没什么两样，但往下看，他却有双不符比例的超级巨手。与生俱来的怪手，卡林从前臂一直到手掌、手指，仿佛吹气球一般的膨胀，跟父母的双手一比，足足大上两倍。更惨的是，双手大而无用，手指无法弯曲用力，不能抓也不能握，得用夹的。印度笃信多神教，当地就谣传卡林会有这双怪手是因为被恶魔附身，他被称作巨灵之子。身躯被巨灵占据的传闻不胫而走，当地学校拒绝让卡林去上课，平常卡林也没朋友，只能自己跟自己玩，因为只要一靠近同龄小孩，其他人马上被吓跑。卡林的爸爸夏巴是个蓝领工人，月收入仅仅600元台币，三餐都成问题，更别提带儿子到大医院检查。妈妈则得全天候照料卡林起居，偏偏另外两个女儿接连出生，让她几乎精疲力尽。怪手的症状几乎拖垮整个家庭。正当全家人陷入绝望之际，巨灵之子的传闻登上新闻版面，医学专家一看立即指出，这根本不是什么邪灵附身，而是罕见疾病局部巨人症。在医院帮忙下，卡林接受全身检查，仔细看，其实他的胸部也是异常肥大，有如肿瘤，这也是症状之一。接下来实际把他的一只巨手拿去称，居然重达8公斤。Very rarely they go without seeing medical attention for about 8 years.一般而言，局部巨人症得在婴儿时期就接受治疗，拖到8岁，当地外科权威表示只剩下开刀做手术意图，但偏偏双手是人体神经线最多的地方，这场手术风险极高，一刀都不能下错。缩小巨手的重点必须切除多余脂肪，让肌腱摆脱负担，手指进而得以活动。就在历经6小时马拉松式的手术后，拆下绷带，卡林双手满是缝合疤痕，卡林的眼神充满不安。但别担心，仔细一看，两只手已经比手术前小了一个 size， 而且让人惊喜的是 ，Move your finger. Are you only lucky to have? Look.这是卡林从出生以来第一次能自由摆动手指，虽然还不太灵活，
但这样的成果已经让全家人欣喜若狂。现在的卡琳手指机能逐渐恢复，已经能抓住杯子，甚至拨打行动电话，逐渐有了自理能力。而且医师更亲自前往卡琳的村庄，破解巨灵之子的谣言，让居民逐渐改观。虽然双手的大小无法透过手术恢复到正常比例，但现代医学破解荒诞不羁的传闻，卡琳也逐渐走入人群，掀开人生新的一页。朝鲜半岛最近因为北韩飞弹试射，人心惶惶。在北韩，每年有上千人偷渡到中国，他们被称为脱北者。其中有一个美女朴妍美，外形姣好，有如韩星，却在14岁就被卖掉当小老婆。不久前，她出书揭露悲惨的脱北历程，也向国际社会喊话。不过后来，她好几次差点被暗杀。朝鲜边境，中国解放军押解一对母女，即将遣返北朝鲜。更惨的是，有些人还没回到北韩，在边界就已经被枪决，曝尸荒野。中国北韩交界的雅律江畔，这一具被射杀的无名尸是每年上千脱北者中的其中一人。北韩对于叛逃者，轻则发配边疆劳改，由武装卫兵24小时监控；重则直接枪毙，看到明天。这里是北韩首都平壤。镜头下四处是10岁以下的流浪孤儿，为求一顿温饱，他们翻垃圾堆从地上捡食物来吃，下雪天得烧废纸取暖。脱北者就怕待在北韩心痛等死，只能冒死逃离。 Seeing dead bodies on the streets and seeing hungry children on the streets, and that was very normal life for me。是朴妍美，今年24岁。很难想象这个外表像韩星一样光鲜亮丽的年轻女孩也是个脱北者。2014年，这个北韩美女发表一场演说，轰动全球。从此以后，她被金正恩列入暗杀名单。When I was 9 years old, I saw my friend's mother publicly executed. Her crime.Watching a Hollywood movie。 声泪俱下，朴妍美揭露从小在北韩接受的恐怖统治。为了吸一口自由的空气，她13岁就冒死展开一段惊心动魄的脱北大逃亡。I escaped North Korea. I saw my mother raped. The rapist was a Chinese broker.It targeted me. My mother allowed herself to be raped in order to protect me. 朴妍美出生中朝边界的惠山市，一家人贫困度日，不得温饱。2006年，父亲决定带领一家人逃离北韩，跟其他脱北者一起。他先联络上人蛇集团，由蛇头事前打点边界卫兵，再趁深夜带脱北者偷渡过江。朴妍美一家人抵达中国边境后，再由另一个蛇头接手。原本以为就此分享自由，殊不知是到了另一个炼狱。They told me, if you don't want to be sold, you can go back to your home country. And I said, no, I'm hungry. Because being starved to death was worse than being a sexual slave. 原来人蛇集团表面上帮助脱北者偷渡，实际上却是把年轻女孩骗去中国边境当雏妓。
朴妍美后来被以6000元台币卖掉，当人家小老婆。那年她才14岁。随后，一家人被安置在吉林省延吉市，期间父亲肺病死亡，朴妍美顿时依靠。Like, want to midnight by myself, and I was sitting there. It was so cold. And as a North Country picture, there is no way to, like, even comfortably die, right? 为了活下去，忍了2年屈辱。在一个大风雪的日子，朴妍美跟妈妈趁着守卫松懈，逃离禁锢母女俩的房屋，在寒夜中穿越沙漠，奇迹似的抵达蒙古，最后找到韩国大使馆，才终于获救。We walked across the Gobi Desert, following a compass. When the star working, we follow the stars to freedom.2016年，朴妍美将这一段脱北历程出书，追求自由的无畏勇气感动无数人。后来，她远赴纽约攻读哥伦比亚大学，还交了个异国男友，展开全新人生。但她心心念念的仍是在恐怖统治下的北韩同胞。And he's a murderer. He's not only a joke, and people they don't even know.What's human dignity? They don't even know what's a philosophy. All they know is they are hungry. 有机会就到世界各地演讲，呼吁各国能给予脱北者救助。朴妍美把不堪回首的往事摊在世人面前，她勇敢戳破金正恩编织的种种假象，更希望依然活在北韩的苦难同胞。有一天跟他一样拥抱甜美的自由。北韩很早就发展核武，就在最近成功试射氢弹，引发国际社会哗然。氢弹是核武的一种，威力比原子弹大过数千倍。二战期间，美国在日本投了2颗原子弹，爆点的方圆6公里内被夷为平地，超过30万人死亡。最恐怖的是，在化学作用下，天空下起了黑雨。这是一段日本人至今难以复原的伤痛。1945年8月6号，二次世界大战期间，美国3架 B-29 轰炸机飞往日本广岛，装载一颗名为“小男孩”的弹头。下方的广岛市民一如往常，上班的上班，上课的上课。殊不知，3万英尺高空上，轰炸机舱门已经打开，史上第一次在战争投掷的原子弹，将在15秒后带来一场毁灭性灾难。ものすごい光がその窓から入ってきて、一阵强烈闪光向四周炸开，蘑菇状的浓雾直冲天际，冲击波以超过时速1000公里速度散开。原本满是高楼建筑的广岛市，在爆炸处方圆6公里内，瞬间被夷为平地，成为一片废墟。広島の街がなくなってる、広島が全滅してると思ったんですね。何にもそこにはなかった。ただ石灯籠と風呂窯。After the flash, a shock. 爆炸短短的5秒钟，8万人瞬间死亡。而爆炸后伴随而来的原子辐射，让现场温度超过3000度，是太阳表面的5倍，又活活烧死了数万人，犹如人间炼狱。川がない。肉が焼けた肉。こんなの見たことないな。一具具僵尸根本分不清楚容貌。看了令人触目惊心。黒い四つん這いのものが飛び込んできて、子供たちは犬だと
思ったら子供たちのところで倒れて亡くなったのが見るとお母さんだったんだ。而当时刚好在搭电车的米泽铁矩幸运跟辐射隔离，却得眼睁睁地看着街上孩子皮肤被融掉。ですからちょうどシャツの袖のところからここまでの皮膚が垂れ下がってですね。でもそのこんな感じで人間がまるでそのボロクズのようにこう倒れて流れていくのをですね。广岛原爆第一天，死者超过100,000，伤者不计其数。但当时医院也被炸毁，根本没有地方收留患者。最後は結局大きなグランドに1,000人ぐらいいっぱい入っちゃった。我医生は僕一人。雪上加霜的是，日本政府担心影响全国军心，全面封锁原子弹爆炸消息，更不派人救援。广岛人民仿佛被遗弃在满目疮痍的家园，等待死神带来最后的解脱。本当にうめくように、ささやくように、助けて水をってですね。そして道の両側の壊れた家の中にも入り込んで重なり合って。亡くなっていたのです。にわかに真っ暗雨が降ってくるんです。こんな大粒の真っ暗雨。爆炸之后，广岛上空下起一场雨，但这场雨并未减轻烧伤患者的痛苦，因为斗大的雨滴打在脸上居然是黑色的。这场黑雨是在尘雾跟辐射中形成，毒害河流、水井、土地，一颗致命。朝目が覚めてみると、枕が何か黒いものをいっぱいついてるわけですね。そして見たら髪の毛だったわけですね。当时10岁的米泽铁矩跟妈妈一起喝下受污染的黑雨井水，头发开始脱落，母亲则在一个月后就死亡。辐射污染有如瘟疫一般在广岛蔓延。脸上长出诡异肿瘤，手脚皮肤莫名的溃烂，这些病状当时统称为辐射病。消息传出去，美国政府马上派出科学小组前往日本进行研究。病患们历经原爆惊魂后，又得当白老鼠，强行被裸体录影，从人体取样，检查完就被放任自生自灭，得不到任何治疗。だから初めからモルモット。Ionizing radiation can produce almost all the common forms of cancer. There wasn't a single way to die from the atomic bomb. 调查发现，辐射会让人体细胞造成癌病变，从几天甚至到几十年之后都有可能并发。更可怕的是，当时经历过原子弹爆炸的人，身体仿佛被刻上印记，那是断子绝孙最恶毒的诅咒。His uncle said to the whole family, Coco is no good, no good. She could not bear the normal child. 历经70多年的伤痛，现在广岛立起纪念碑，在每年8月6号，居民都会在和平纪念公园河畔举行仪式放水灯。でももうみんな元気でいる間は、毎年もう必ず8月6日はここで友達を偲ぼうねっていうことで。水灯写上祝福悼念词，代表对亡灵的思念，缅怀这段悲痛历史。战争带来了毁灭，黑雨宛如上帝的泪水，悲悯着创痛的人们，提醒着烽火无情，应该珍惜爱与和平。I hope.That blood flow to the all of the world, so we can keep the peace. Two 颗原子弹终结了二次大战，但日本侵华期间，为了打赢战争，曾在中国东北成立了731部队，专门研究细菌武器。日本科学家以中国平民为白老鼠进行残忍的活体试验，最后发展出生化炸弹，
疯狂轰炸，死伤无数，日军的惨无人道在历史上难以抹灭。日本侵华战争，日军投下一颗颗炸弹，重庆战区哀鸿遍野，宛如人间炼狱。更可怕的是，接下来的二战，日军轰炸的弹头带有超过十种生化细菌，污染土地，制造传染性云雾，透过炸弹传染细菌病原体，细菌战成为主要作战计划。空中で持って爆破して、非常に噴霧状態になって、その噴が落ちるように。不择手段的日军陷入苦战，日本天皇受命成立关东军防疫给水部，总部设在中国哈尔滨，又称731部队。他们疯狂生产细菌武器，平均每个月可以培养出300公斤鼠疫菌、600公斤炭疽热菌和1000公斤的霍乱菌。最惊人的是，在短短几年内，731部队所生产的细菌武器数量足够杀死全人类。イランガスを人体実験に使用して、手とか足、顔がイランガスに向かって離れて流血の中に入っているのを見ました。为了制造出最有效的病毒，他们在糖水中加入伤寒杆菌，喂食抓来的中国俘虏反复试验，顾不得一个个丢了性命，只为了要产出致死率最高的伤寒杆菌。家の中にペストの芽を散布させて、そしてその後その実験に使った囚人は全部、ペストにかかったと言いました。1942年日军侵占云南不久，就强迫当地居民捕捉老鼠，大量培育鼠疫杆菌，同样进行人体活体试验。其中这位受难者染上鼠疫后，日军研究人员不事先麻醉，直接手术取走他的淋巴。我的弟弟，我的哥哥，我的嫂嫂，我的姐夫，我的侄女，我家里死的简直人都不敢进去。有黑死病之称的鼠疫肆虐中国云南16个县，日军投下细菌炸弹后，短短两个月内有15万人染病，受害者先是胸痛咳嗽，紧接着呼吸困难，出现血痰，多数人在两三天内死于心脏衰竭。野外的冻伤试验场，受害者的双手裸露在中国东北零下35度的户外，人会因为极度寒冷而昏迷，短短几个小时手会完全坏死。日军用棍棒猛击他们的双手，被冻硬的手指就会被一根根的打掉。如此惨绝人寰的试验，只因为日军为了向北进攻苏联，找出冻伤的病理治疗方法。731部队的领导石井四郎，透过金钱利诱和意识形态洗脑，吸收日本医学界权威，包括京都大学、东京大学的几十名医学药学教授和专业学者，原本应该挽救性命的医师，却成了助纣为虐的刽子手。変わる細菌は、そしてペスト菌、コレラ菌、粗估有超过10000名中国、朝鲜以及部分苏联战俘惨遭731部队凌迟致死，日军投降前夕匆忙撤退，大批带菌动物逃出，以及未经妥善处理的生化毒炮弹，在战后30年仍然有人无辜受害。1996年12月，13名中国原告以遭受日军遗弃在中国的毒气武器毒害为由，向东京地方法院提起诉讼。漫漫长路，诉讼打了10年，受难者要求的2亿日元赔偿遭东京的高等法院驳回。其中这名原告李晨于1974年在松花江畔捕鱼，意外捕到这枚生化毒炮弹，从此他的灾难就开始了。
随着受难者照片一张张被公开，日军七三一部队突破道德底线的罪行也一一曝光。但不仅东京法院明显护航，就连苏联的军事法庭也因为当时美国以换取资料和标本为免责条件，让七三一部队无罪全身而退。但他们的丑陋行径将永远警惕人类战争的无情。自由潜水是最危险的极限运动之一，潜水员不带氧气筒，以一口气下探海底挑战人体极限。曾有一个法国美女奥黛丽梅斯特，外表冷艳，身形姣好，被誉为潜水女神。她在28岁那年下探171公尺，破了世界纪录，却也魂断碧海。徜徉湛蓝深海，倩影飘逸，宛如仲夏夜圆舞曲，和金沙划出曼妙舞姿。化身性感美人鱼，和鱼群起舞翩翩，如梦似幻，沉潜海底。是法国美女奥黛丽梅斯特，顶尖自由潜水家，外表冷艳，身形曼妙，宛如神秘的海洋生物，被誉为海神之女。Your mind is ready, and when you can do something with your mind, then you can do it with the body. The body will follow your mind. 没有氧气装备，一路下探暗黑世界。奥黛丽挑战空气密度800倍的水压，忍受耳膜剧烈刺痛以及长时间闭气可能带来的肺叶破损，她一次一次挑战人体极限。奥黛丽多次创下惊人纪录。西元2000年，她在丈夫的指导下，一次次挑战深不可测的海底，是潜水界万众瞩目的巨星。但好还要更好，要成为潜水女王，奥黛丽必须挑战人体极限，也就是她丈夫皮平所创下170公尺的世界纪录。2002年10月，在皮平的筹办下，他们来到多米尼加共和国贝亚席利海滩，所有媒体早已闻风而至，期盼能拍下刷新纪录的一刻。但这天的奥黛丽却独自坐在船边，抑郁非常。I noticed there was a bruise in one of Audrey's eyes. It was a light bruise right there. Where the bruise came from, I have no idea. But I noticed actually that she was not feeling good at all.没人敢问，更没时间问，箭在弦上，不得不发。海里的奥黛丽深吸最后一口气，皮平亲自拉下释放锁。奥黛丽进入深沉的蓝海中，潜水衣紧贴肌肤，耳中传来深深刺痛。加重滑翘拉着他向目标前进，264磅的压力挤压每一寸肉体，奥黛丽的肺已经被过度压缩，心跳急剧下降。此时他已经深陷弹麻醉的致命威胁，奥黛丽依然持续下探，抵达171公尺深。这一刻，她终于刷新丈夫的世界纪录，伸手用力拉了浮带，浮带却没有瞬间充气，将她带往水面。安全潜水夫发现异状，牛步般的推着她拼命往上游。但50层楼深的暗黑海底，9分钟的闭气过程，却已将奥黛丽推向死亡之路。浮上水面后，皮平拉着再浮再沉的奥黛丽，她气若游丝，肺部积水，口鼻涌出粉红色泡沫。但船上没有医疗器材，没有电极去颤器。Audrey was finally lifted into the boat. The doctor turned out not to be a medical doctor. I was in the water when they were screaming after the doctor, and he was like, "I'm not a doctor. I'm a dentist."一场国际赛事，安全措施疏漏，没有专业医疗团队，一步错，步步错，奥黛丽失去黄金救援时间，抵达医院时已经香消玉殒。
这一位法国美女潜水家缔造了惊世传奇纪录。在她死后，开始有人质疑她的丈夫皮平没有保护妻子，一心要求她破纪录是造成悲剧的主因。2012年6月，饱受批评的皮平再娶加拿大籍名模丽娜，目前居住迈阿密，再度投入潜水事业。而奥黛丽宛如人鱼般的美丽传奇，殒命悠悠蓝海，也为世人写下怅然诗篇。修炼金钟罩铁布衫，能有铜皮铁骨刀枪不入。中国嵩山少林寺真有人修炼铁布衫神功30年，后来获得金氏世界纪录认证，他是铁布衫第一人。另外还要带您看全世界最大金库纽约联邦银行，黄金存量超过11兆台币，叠起来像一座大金山，让人叹为观止。我们稍后回到云端密档。欢迎回来。武侠小说中修炼金钟罩铁布衫的人能有一身铜皮铁骨刀枪不入。事实上，中国嵩山少林寺真有这样一号人物，修炼铁布衫神功超过30年，他让人用电钻攻击身上多处要害，却能全身而退。后来获得金氏纪录认证，他是铁布衫第一人。片敲头一声而断，另一片敲两下照样断成两截。他是胡琼，中国铁布衫奇人，断钢片只是小菜一碟，下面这功夫才真会让人看傻眼。在现场请上几位观众上来把这个电钻来断我。这一天胡琼来到大街上，竟然要以肉身挑战电钻。你来，我这边顶，直接挑明钻太阳穴。为了证明自己不是作假，他挑选记者跟随机民众当作表演人员。只见胡琼扎稳马步，双臂运气，惊人的一幕来了。一、二，钻头对准太阳穴不停旋转，只听胡琼不断大叫钻不要停，但始终不见血，连钻了20秒才停了下来。不怕？你怕？用到全身的劲儿了吗？用过了，不疼。我们看看，看到只是破了一点皮儿。远看胡琼的太阳穴出现了一个小凹洞，近看皮肤有点破皮流血，仿佛只是摔倒的小擦伤一样。一旁的民众吓傻了。你看到了吗？我的神经根，我也害怕。你害怕？我这边全身淤青了，我真的太吓人了，太吓人了。这段玩命表演震惊全中国，是真是假，各界议论纷纷。后来一个国外知名媒体前来采访，想要破解这个金刚不坏之身到底有什么秘密。 The drill seems real。 验明正身，这电钻真能钻破木头，实测有200磅专利。 Yeah! Yeah!胡琼这颗头似乎真的是铁头，他的惊人之举不断挑战感官极限，连人体要害咽喉也要试一试。不断旋转的钻头就是钻不进去，只留下圆形小伤，而腹部更坚硬，滴血未流。It's difficult to ascertain how an individual goes about attempting this, without resulting in some injury. So it's just a mystery. It's a mystery to me, certainly. Get out! Get out! 一身铜皮铁骨，简直不可思议。胡琼凭着这项绝活赢得金氏纪录认证，铁布衫第一人。但他到底是怎么办到的？把你的气集中到一点，比如说我要运在手上，就把丹田之气提起来，经过那些血管，然后打到你的
啊，要使用的部位。原来胡琼是少林弟子，专修硬气功铁布衫已经30年。他说，除了运气保护重要穴位，每天的练习就是挨打。前面撞一百下，旁边撞一百下，左边撞一百下，后面撞一百下，啊，每天早中晚3次。但单凭练挨打就能让血肉之躯抵挡钻头吗？有大陆记者还是不信，决定把胡琼带去做检查，这下有了惊人发现。是他的头皮和我们正常的比较起来的话，可能是我们正常人的头皮的基本上有多一倍的厚度。检查报告出炉，胡琼头皮不止比较厚，还有骨质增生组织。医生说这不是他天赋异禀，而是经年累月他的皮骨不断破坏再增生，具有高度韧性，跟长茧的原理类似，再加上多年苦练，终于练成金钟罩铁布衫。练这种功夫的人多，但是练成功的人少，因为这个东西它是需要下很大的功夫去练。少林铁布衫奇功看似神奇勇猛，但练习过程中危险度极高，过去不少人不但没练成，反而一身伤。胡琼的神功也算是少林寺传奇的神秘篇章。美国纽约联邦银行黄金存量世界之最，价值超过11兆台币，叠起来像座大金山，让人叹为观止。但在金色奢华背后，世界各地的黄金矿区有不少少年矿工为了家计卖命采矿，类似血钻石的故事，其实在黄金矿区也不断上演。荷枪实弹，重装戒备，外加2台警车护送，确保全车防弹的运金车万无一失。小落金堆就重达超过1公吨，得用千斤顶才拖得动。总价值11亿台币的黄金即将送入纽约联邦银行，全世界最大的黄金金库镜头前惊奇曝光。入库第一关是宽不到3公尺的狭窄通道，若有人打歪主意，两旁140吨重的钢墙7秒内立即紧闭。金库大门有3个锁，3把钥匙，分别由3个人保管，层层把关，守护大门背后将近7000公吨的黄金山。There are rules about that kind of thing. 一整面黄金堆叠的砖墙就在眼前，12.5公斤的金条，一根价值2000万台币，美国联邦银行得保管近60万根，价值超过11兆台币。全世界1/4的官方储备黄金深藏在这一个位于地下25米深的金库。黄金的奢华近年在中国大陆也造成大妈抢购潮，一要成为世界第一黄金消费国。但在光彩背后的秘辛是，许多黄金来自于黑市交易，货源指向东南亚菲律宾矿脉班加尼班。班加尼班又称黄金海岸，矿脉深藏9公尺深水底下，矿工得土法炼钢，拿着铁锤潜水，冒着被矿土坍塌活埋的风险，东敲西敲摸黑找黄金。Ibas-ibas na tunnel sa kanila. Ay, tapos, kuwan, suminaman to doon. Kita namin po na, kitang-kita ko sa ito talaga bumukula, malabas ang dugo, sa bunganga. Do you get paid in one day, sir? 200. 他是杰洛德，今年16岁，身上没有氧气瓶，没有潜水衣，保命的工具只有一根管子来吸取岸上的空气，一旦管子打结或堵住，可能就此命丧水中。如果不能打死你，那不然
丈夫ayos lang mapong pangalang isang ulang。这种危险的淘金方式称作空压挖矿法，菲律宾政府早已明令禁止，但在贫穷的班加尼班，水底金矿是唯一经济命脉，低收入家庭的少年一个一个深入矿区扛家计。他是一名少年矿工安东尼，年纪更小，才12岁，家中排行老二，每天驼着背背上20公斤脏兮兮的矿土穿梭丛林。安东尼还无法下水，只能从泥矿里找出一粒粒金沙，但用肉眼找太慢了，他们往往会倒入有神经剧毒的水银吸附金沙，再把稚嫩的双手进入水银液体慢慢挑出，最后再用喷火枪冶炼出小金球。这样的土法炼金在班加尼班随处可见，孩童们暴露在毒气体引起的癌病变风险下，尽管联合国报告指出菲律宾矿工的血液汞浓度是正常值的50倍。 Well, of course they will go back to you and ask, can you feed us? Can you sustain our families? Can you sustain our children who are going to the school every day?违法采矿，政府也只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更悲惨的是，矿工们无法从正常管道卖黄金，得私下卖给黑市中介，大部分最后会流向中国大陆。卖命掏得的黄金价格极为低廉，人权组织形容这是染上血泪的金色奢华。The cost of this gold is $1.95, almost.Four person, the owner of this gold. Four persons. Kahit pa paano, hindi mo mapag-aral mo sila. Tapos, kahit ang hirap na ang karanasan ko sa buhay. Diba tayo?生长在贫穷线下，孩子们只能放下书本穿梭矿脉，在先进国家价值连城闪闪发亮的黄金，却是第三世界的孩童用血泪打磨的光芒。万里寻母不是童话故事，而是真有其人。美国一名男子在博物馆看见一张土著女人的照片，他总觉得似曾相识，后来证实这个女人正是他的亲生母亲，而且远在亚马逊丛林。之后他鼓起勇气远赴南美洲展开万里寻母，一起来看他找到了吗。 Hi everyone, this is Dave from The Good Project. 健谈幽默，眼神散发自信，大卫古德看似爽朗自在，内心深处却隐藏凄苦的成长过程。I internalized it as abandonment as a kid, yeah. 大卫幼年定居美国费城，一家五口承接天伦之爱，但就在6岁那年，母亲默默离开这个家，从此了无音讯，圆满的亲情就此缺了一角。直到有天，大卫参加校外教学，博物馆中的这张照片吸引他的目光，里头的女子似曾相识，6岁那一年的记忆开始被唤醒，大卫进入了时空隧道，想起一幕幕生活情景，妈妈的肤色、脸庞以及慈爱的笑容，历历在目的影像，对应着眼前这位口鼻穿插竹条的土著女人，这不正是她内心隐隐作痛却又朝思暮想的母亲吗？I think I ran around this way and I just found like a dark corner somewhere and just hid there until the rest of the group caught up. 是的，照片里的女人就是亲生母亲，只是她在哪里呢？时间拉回1970年，大卫的父亲是人类学家，
他远赴委内瑞拉亚路马米部落钻研土著生活，原本计划停留一年，却深深着迷部落文化，这一待就是12年。不仅能说一口流利方言，还爱上率真的当地女子，两人生下3名子女，之后带着一家五口返回美国。No, we got to the airport and I'm getting the bags and over here some guy starts up a jeep and then I found her hiding in the bushes. She thought it was an animal. 这名丛林土著女子来到美国费城，从语言课程开始，一点一滴探索繁华新世界。她却发现所有的人事物总和自己格格不入，她几乎失去自我，每天抑郁度日。最后他选择默默离开，回到亚马逊丛林。 I look at it as the intolerable situation for her. She said people aren't meant to live this way. Just the idea of in an impersonal world, walking by strangers all the time, a lot of them weren't even so friendly. That was not within their cognition that that's a way to live.母亲的思念一发浓烈，在父亲的支持下，大卫决定起航，远赴南美洲，展开万里寻母。越过千山万水，沿着亚马逊河往丛林挺进，大卫知道和母亲的距离已经越来越近。前方就是雨林区的最深处，终于抵达亚洛马米部落。原始生活风貌映入眼帘，赫然难以想象的另一个世界。这一刻，大卫心心念念的母亲就在芭蕉树屋前凝望着他。Put my hand on her shoulder, and I was so nervous, and I couldn't talk to her, she couldn't talk to me. And then all of a sudden, just remembering that comforting feeling of having a mother, and that's when I broke down and lost it. 时空仿佛静止，空气几乎凝结。相隔20年，母子终于再见。尽管失去共通语言，但彼此的眼神、温柔的触碰、血浓于水的母子之情，已经溢于言表。I just spent 2 decades of rejecting my mom, so I want to embrace every opportunity, every moment to be with her, hang out with her.记忆里的年轻妈妈，如今发丝早已蕴藏白发。在雨林的日子里，大卫天天黏着妈妈，填补20年来没有彼此的空白。他成了部落孩子，浸润原始生活。大卫也终于理解妈妈那一年为何会毅然决然回归丛林。They don't experience loneliness. They don't experience anxiety. They're teaching me how to be human. They're teaching me how to live.对母亲的怨怼烟消云散。这时大卫突发奇想，拿起卫星电话打给父亲，他试图让久别多年的父母在声音的交汇里重逢。当电话接通的这一刻，母亲的笑声唤起儿时的幸福回忆。大卫的万里寻母之旅感人肺腑且充满戏剧性。他在一个原始丛林重拾温暖母爱，甜美的亲情让多年来缺了角的内心终于获得完满。揭露秘辛，解码真相，娱乐秘档将持续为您制作兼具娱乐性和知识性的优质报道，希望您会喜欢。我是叶仁炫，感谢您的收看，娱乐秘档，我们下回见。